神尊，神尊，您为何会来姻缘大会？该不会是看上了哪位女君吧？春日配好景，雪莹新练了一首曲子，不知可否有幸为神尊弹奏一曲？天琴，不必。神尊，这是金斋的无花仙果，神尊尝尝可好？你说那位什么状况啊？那些女神君都失去理智了吗？神尊，神尊，也不知道那臭冰块是不是转了性子。 之前你把女神君送他店里，他都不要，现在在这儿招蜂引蝶，莫名其妙。哎，圣果，你看我今天这身怎么样？你这是要辟邪吗，天琴？我说什么来着？圣果，不如我们找个僻静地方，赏赏风景。又能见到神尊了。你总算来了。我来不来与你何干？我一直在找你。我看你方才在那边气得紧啊。 明明是如坐针毡，真是笑话。那天我追你追出朝圣殿，你都不回两下头的。听说你九幽的伤还没好，这药能够治外伤，还可以增加灵力。拿着。小伤，以无大碍。哦，对了，那日我十分失态，还请你多包容。等一下。什么事？你曾埋怨我。 当众驳了你的颜面，上古，今日本尊是特地向你来道歉的。啊！天上地下的白绝神尊何错之有啊？九幽之事，是我错在没有顾及你的感受，未曾站在你的位置思考，是我之过。但还是那句话，就算没有悬疑。 你的事我也会用心对待，这是我的真心。原谅我。这冰块，这大庭广众的，哪有老师跟学生道歉的？快起来！世间道法万千，学不可以重。那明日，月迷约了我推牌九。 哎，上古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明日还有事，那推牌九就作罢了吧。既然小殿下和神尊重归于好，那我们就共饮一杯，尽释前嫌。雪莹，你做什么？天启神尊，我不是有意冲撞小殿下的。 小殿下这身衣裙，瞧着倒是与白绝真神身上的极是相配呢。是啊，是啊。多谢白绝神尊为我解围，这么漂亮的一身衣裙，想必小殿下不会气恼于我了。明日辰时，长元殿等我。好。 上古，这修炼多无聊啊！你要是玩腻了推牌九。 我带你下界玩，世间道法万千，学不可以终。也不知道这臭冰块使了什么法子，竟把你的性子调教得如此勤奋。怎么，见我变好，你不开心啊？嗯，嗯。啊！普华，普华，我找你半天了，你怎么还躲着喝酒来了？月迷神君，你也是管小老儿来要姻缘绳的？ 你那根姻缘绳，别人在意，我可不在意的。啊！这里怎么会有暗示啊？不过是个迷幻阵法，看起来像是普华的手法。此阵阵眼是以桃林而布，若是硬闯，恐怕会毁了桃园林。不可，月迷最宝贝他这块林子了，若是被毁了，他一定会骂我成千上万年的。算了，左右也不过是困一会儿，若是恶作剧者发现被困的是我们，定会为我们解开的。 你入定了，反正无事可做。可是我还不会入定，我怎么办啊？你可以小憩。万一我们被关上一两个时辰，我会无聊死的。陪我聊聊天。本尊不喜闲聊。
你要再敢戏弄本尊，本尊不介意再惹你生气一回。那你就试试啊。直到遇见你，千方百计等下一世神奇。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就是故意的。我不是，本尊好战不进击，你知道的。怎么这么快就给我解开了？你说什么？我说，就你这点小把戏，待我再多修炼些时日，我自己就能打开。我先问你，你为何要将封印魔尊的手工让给我？你这么聪明，猜一猜啊？我偏不。幼稚。不入定了。方才我没做梦吧？不是在做梦，白绝真神真的抱着一个女君。啊！天哪！那女君是谁呀？不知道。祖神在上，咱们神界又出大八卦了。日神、月神，你们二人相恋之后，不顾天地法则，私自下界，致使日夜颠倒，酿成大祸，可知罪？神尊，一切错都在我。昨日是我强行带日神下界，才会犯下弥天大错。神尊要打要罚，巡夜愿一力承担，还请神尊不要责怪朝日。至阳真神，昨日是我强拉夜神下界，是我的错，与他无关，还请神尊不要责罚巡夜。不。是我情难自禁，犯了大错，一切和日神无关。巡夜，日神、夜神，普华以为你们解了姻缘绳，难道你们之间的感情是真的？始于误解，陷于相知，终于情深。小神意识够了，纵使你们两个有说破天的道理，错了就是错了，本尊定要重罚。神尊，喜欢一个人，何错之有？哪条天规规定过他们二人不能在一起？胡闹，你也是神界的老人了，日与夜不得兼行，实乃自然常规之法则，三岁小儿皆知，还有写的天规灵吗？那也不是他们的错，昨日是我不慎将普华的姻缘绳扔在他们身上，才会害得他们不顾职责，妄自下界。这小神也有责啊，小神哪，就不该召开姻缘大会。普华，你没错，你只是奉天启的命令行事而已。月明，你这什么事都往自己身上揽的臭毛病，什么时候能改改啊？天启，本尊大丈夫，一人做事一人当。我就是饮了些酒，甩了根姻缘绳在他们身上嘛，该怎么办便怎么办呗。天启神尊，您乃真神，为何要庇护月明上神？而且，这姻缘绳明明是他什么他的，那是本尊为自己和上古准备的。不行啊，你胡说八道。你干嘛？你瞒着我举办姻缘大会就算了，如今还说这种荒唐之言。姻缘绳是你的是吧？啊，好，你致使日夜大乱，给我滚去明堂里禁足，什么时候知道错了什么时候再出来。凭什么呀？不就是根破绳子吗？你自己数十万年孤独寂寞，还不让别人寻觅幸福啊？住口，来人给我拉下去。这样神尊。不用，本尊自己走。我不是在桃园里密室吗？怎么回来的？白绝神尊抱回来的。我睡姿美不美？我有没有打呼噜流口水啊？有一点儿。那有人看见了吗？大家都瞧见了。
惨了惨了惨了。